以下15分钟呢，就是各位除了听我分享我个人对夏老师东台湾研究一些看法之外，我想请各位也许就如果有这一本书的话，请各位翻到第209页就是你看一下夏老师的著作目录那如果看完的话，请看最后2页他的那个旅行的这个一些记录那如果还没有买或还没有拿到，那就请各位看这个会议手册的第24页那是有一篇小小的一个文章那简单来讲就是各位可以不用看台上，也不用看我，都不用看，更没有 PowerPoint 可以看这样子。那我这篇稿子比较特别，它不是一个学术论文，但它也不是一个纪念文，它基本上是反映我跟夏老师，特别从1996左右到2005年之间，大概10年之间的就是学术上的一些交易的一些回忆这样子。那10年的时间很长我没有办法在15分钟里面没有办法在10页的篇章里面来做一个说明，我只能用比较片段的方式想尝试呈现至少在很有缘分跟夏老师交汇的这个过程里面的一些片段的一些感想这样子。那我想关于夏老师的学术的传记，未来可能由他的学生或者伙伴来完成，那这个不是我能力范围之内，所以我的报告大概只能算是学术的侧记就是我个人比较个人的一些看法。那我要先谢谢那个东台湾研究会邀请特别是美珍就是的帮忙，就是我其实很晚才交稿，这篇文章其实基本上是不太容易写得出来这样。但另外一方面也要谢谢玉如就是因为他的陷害，所以他把所有该做的事，他自己该做的事都分配给他周围的人这样子，所以我也分配到这样一个工作其实有关于夏老师在东台湾研究会的相关的研究，不管是玉芬院长，或是玉如或是黄宣惠老师，都比我更有资格来谈，因为他们是直接参与而且长期参与的人。那我这个以下只是一个小小的引言，跟各位做一个分享这样。那昨天晚上到公教会馆以后，跟那个中仁还有费德莲老师去吃晚饭的过程里面，我就问费老师说，今天这个场合到底是一个学术研讨会还是一个纪念会？找不出一个什么答案好像是介于这中间这样子。那所以一直到今天早上，我也还不太知道我应该要怎么样来进行这个发言。我想就是就算是说一个故事吧那各位就慢慢就做一点分享这样子。那各位可以看到，在我的文章里面，我是以一个未完成的梦想来谈夏老师的东台湾研究。那我所谓未完成不是一个负面的意思他不是说他已经失败了，或遭受到挫折，或者他根本没有办法完成。那他也不完全是待完成，就是说他留下很多重要的工作，希望让伙伴跟学生来做，也不完全只是这个狭义的意思。我觉得了解夏老师的人都知道，他其实除了是一个严谨的学者，在例如史的这个阶段之外，还有很重要的行动者我想下午会有一个社会实践的尝试之外或是一个很好的老师看来已经有学生们做动人的分享之外，我觉得就我来讲，在我碰到短短的学术生涯里面，夏老师是一个非常特别的人因为我觉得他是一个有梦想的人梦想在这个词在台湾的学术界其实很难放在这个里面那能够做一个学术梦想家，并且把他的梦想很努力的去实践，而且开创出一个局面的人更少那当然他走得太早才59岁我也不太知道为什么上天要让他这么早走，但我想这个事就留给上帝来回答大家这样。那我以下只想分享一下，就是他作为一个我认为一个学术梦想家，那东台湾研究作为他梦想中很重要的一环，我不知道是不是最重要的一环。那他曾经做了一些什么样的努力？那他也做了什么样的尝试？他提出什么样的看法？他跟他的伙伴跟他的朋友们，在东台湾研究会的这个从创会到转型到当代继续进一步的实践的这个各种不同的阶段里面我们看到夏老师作为一个学术梦想家，到底他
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他呈现出什么样一种风貌，那值得我们再进一步做一个理解这样子。那所以我想在我这篇文章里面，大概是有7个不同的跟夏老师交汇的片段啊，我就用这个7个片段尝试来呈现从1994年东台湾研究会成立到2005年，这其实应该是2009年，就是最后一次我跟夏老师在学术场合碰面，就是施建福老师，夏老师的老师的荣退的研讨会上，他的一篇学术论文作为他的谈人的这个经验。来跟在以下时间跟各位做一个分享。那各位可以听我的分享，或是看看夏老师的学术的这个目录，或是其实玉如也有写一篇很好的一个纪念文，大家都可以看一下。那如果意犹未尽，等一下其实在旁边的那个房间里面他们做了一点陈列有东台湾研究会的不同阶段的成果。更让我惊讶的是，有夏老师跟师母年轻的时候到澎湖的时候考察的一些手稿，他们可以从比较不同的侧面来了解一下这样一个非典型的学者他的学术生涯。那我在这篇文章里面有大概有刚才讲过有7个不同的段落那大概从这些不同的时期的侧面尝试来分享一下我个人跟夏老师的学术的交易。那最重要的影响我最大，而且让我印象最深刻，当然就是东台湾研究会的发刊词。那我已经在我这篇文章里面夏老师对于东台湾研究的一些期待，让他开始要真的跟玉芬老师经过很久的酝酿以后，真的要开始做成立一个组织的方式来推动东台湾研究而且是有很强烈的一个理想性格的这样一种方式来进行相关的研究的时候，他的一些想法最核心当然就是所谓在地的区域研究这个看法的一个引申。那他在发刊词里面对于什么是在地在地可能跟乡土又不太一样的这样一种区域研究，那区域研究又跟当时的区域研究传统不太一样的一种想法，他是怎么样去看？他希望从台东、从东台湾、从东台湾研究会尝试来展现或开展什么样一种关于不管是不只是地方的区域的，更是关于台湾乃至于有理论意涵的这样一种研究的这样一种企图。我想各位可以再重新回顾一下这个发刊词里面的我所引的几个段落，我觉得都还蛮到今天为止仍然是生猛有力就是可以看出年轻。其实夏老师永远都是年轻但是在东台湾研究会发刊时的时候，我觉得他是一个那时候应该是学术能量最强的时候，而且不是只是为了完成个人的研究，他是希望推动某种他理想中的一个研究的这样一个阶段。那个时间点其实非常珍贵那我们最近碰到一些朋友们都已经感叹步入中年那中年当然有很多好处，比如说被迫要当官然后开始有学生等等但是我们有些东西就失去了就是那个你在年轻的时候，当我们面对很多学术上不确定的时候，刚开始进入田野或刚开始展开学术生涯的时候，那个时候也许我们很多条件都不够，但很多时候也许在那个时候有一些很纯真的、单纯的，甚至永远不会再出现的那个梦想或那样一种感觉或洞见是在那个时候会出现。那我觉得发刊时就给我这样一种感觉，就那个是夏明在1996的时候那样一个很特殊的时刻这样子。我想每个人大家都会有这样的时刻，但我想很希望跟各位再分享一下夏老师那个时刻。那我后面大概举了3个例子来谈一下我跟夏老师跟东台湾研究会的一个交流的过程。第一个当然是地中海的那个座谈会那布劳代或布劳代的那个地中海世界或他的作品或年轻学派的东西，当然对夏老师来讲有非常强烈的吸引力。那他作为一个地理学者作为一个非典型的地理学者，他对于布劳代的地中海研究或是那样一种宏观的关于历史、时间、空间或者整体历史的想象，那个我觉得深深的影响到他对于东台湾研究会早期或前期的一些想法这样子。
我想中台湾现在大概不太有人谈地中海，但是在那个时刻，我觉得为什么在那个时候夏老师会想要从地中海到东台湾办这样一个，也是一个非典型的座谈会，我想可以再各位回顾一下这样子。那在中台湾这个座谈会之后就，作为中台湾研究会创始者或是推动者的夏以明就非常积极的跟中研院的台史所、民族所，还有台湾的学院的这个学界不只是历史学界地理或是人类学各方面，非常密切的一个交流做很多很重要的一些学术的工作跟研讨会。那其中我有参与过的，印象深刻就是2个，一个是所谓国家跟中台湾那时候其实在那之前有一个很重要的研讨会，叫族群区域跟族群。对不起，我看一下忘记了。族群跟空间嘛，有3个关键词。族群历史跟空间研讨会，是在花莲办的一个研讨会，跟史前博物馆跟民族所合办的。在那个时候开始，其实夏老师就开始针对东台湾研究一些核心的一些关键的概念一些基本的学术上或理论上，乃至于从事实际研究的时候，一些很核心的一些学术的一些概念跟相关的一些研究传统，做比较深入的爬梳跟对话。那我想，国家与东台湾或者国家对于东台湾或不同时期的历史政权，对于所谓台湾的东部或者花莲、台东这个地区的这不同的政策，是产生怎么样的结构性的形塑的这样一个作用这个是他还蛮希望能够讨论的。但是在那个研讨会里面，他也提出蛋糕论这样一个讲法他认为蛋糕跟刀是一种特别的一种关系。那在天龙国里面，在学术重镇里面的这些学者，他们比较关心的是刀理论的刀是那个分析的工具，怎么样建构一个理论，这个理论可以国际化，可以进入到 I 的这个论文里面，然后变成一个专著得奖，然后升等续聘再得奖，最后也许成为某种院士。那这是一个学术生涯的这样一种想法。那夏以明的学术研究不是这样，他并不是要当这样一种学院式的学者，他也不是要去学术圈里面去经营经营个人的生涯，他就是要在台东蹲点，这是他在地研究的最重要的特色。那他在边陲与主体性的这个会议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另外一个企图，就是说他希望用边陲这个概念或者主体性这个概念，来作为一个某种程度不是一个教条或教义性的指导原则，但是一个可能某种学术的共识或假设来凸显东台湾或东台湾研究的一个，不管是在实证研究上、田野上，更要是在理论上、学术上的一个可能的发展点，就好像依赖理论、拉丁美洲的依赖理论，然后等等这样子，希望从东台湾的这个扎实的研究里面提炼出一个核心的概念或理论，来凸显这样的研究，不只是凸显东台湾区域的特色，更重要是透过东台湾研究来凸显建构一个具有理论意义或者比较意涵的一个更宏观的这样一种看法。这个企图，所以在这个之后，他跟黄明贵老师有密切的合作那他们也尝试提出一个整合型的计划，那这个在我的文章里面有谈。但这个整合型计划因为种种缘故，最后只完成了规划的阶段，就是东台湾研究文献的回顾，然后办了一系列研讨会，最后请黄老师做一个记住中台湾的专题演讲，就算是一个结束。那我所谓未完成的意思就定在这里，就是在这个整合型计划没有完成那在2005年，在民族所办完黄老师的这个演讲之后，这位学术梦想家就转向或是转进，用另外一种方式来进行实践。那我们可以看到2005年以后的东台湾研究会，或是2005年以后的夏以明，他不再是以学院的学术的为他最重要的关怀，他开始走入到社会。走入到公民运动，走入到各式各样的这种在地文史人才培训或是地方志的编纂等等那这个是我所理解非常片面的夏老师所以总而言之，我最后在我的文章里面，我还是希望比较用正向的方式来回应夏老师在1996到2005年的这个梦想还没有完成的梦想。那
我想我就是用黄福山老师的一句话来作为结论。那因为 Always Summer 哈，基本上就是一个非常阳光的意象。我想我就会念这句话，然后作为结束。太阳是从东边升起的，也许东台湾是明日台湾希望之所系。我们期待东台湾研究今后如旭日东升，光辉灿烂。好，谢谢各位。